你们知道孙红雷吗？对，就是说这瓜保熟嘛。今天呢，也给你们拿到了植物界里面的孙红雷。走，这瓜保熟嘛。这个花呢，之所以喊它外号叫孙红雷啊，不是说它长得像牛头梗一样，而是它名字很相近，因为它叫孙红梅啊。一听哦，孙红雷，对，就这么个事。那很多的花友呢，哎，不太了解，咱们就介绍一下。这个呢，它开的这种小花花呢是非常多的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是一丛一丛的，它相间在这种绿叶之间，是吧？啊。得亏咱没文化，要会文化的话又得吟诗一首了。那么咱们就说它的一个正常养护。首先说光照哈，光照这块呢是喜欢光照的，在夏季超高温的时候呢，大家就要注意控水控肥了，好吧？这个也不怕热，就是说一定要给足光照。那么呢，第二点说浇水，任何时候养任何花大家都一定要记住了，就是干了再浇，不干不浇，干透了浇透，您就掌握住这个事。像那种孙红梅的一个用土啊哈，大家尽量的选择那种排水透气的，你可以看到它的根系比较密，有点像杜鹃的那种感觉，但是它比杜鹃可好养多了。尽量的选择松软透气的，用花盆也是。那接下来呢，咱们就进行一个入盆的操作，这个比较简单。在给它换盆的时候呢，大家就可以换个略大一号的就行了。只要盆土呢，只要这种花盆保持有这种排水的孔，千万别用那种无孔的，无孔的可麻烦了。大家呢就接下来进行入盆，这个有点长得歪不是？可以种的时候稍微这么歪着种啊，不别再让它歪着长了。加入一层底土，加入一层底肥，底肥呢用到的是花乐多优质颗粒控制肥，100天一回就行了。这个种下去，我是到了夏天我是都想不起来施肥，虽然说是100天一回哈，很多的花都是说咱们用过一回，一年也就用一回了。大家尽量的种正一点哈，你像我要如果说按照它原来的水平来种，它是歪的，你可以这么着种，种正一点。好了，接下来加土，埋的时候不要太深，尽量的保持这个表面的根系跟现有的这个土的水平呢，尽量的持平，或者略高出来一点。很多的花友就是习惯性的埋得特别深，这样的话对花是不好的，根系往下生长，你从上面盖得太厚了，它时间长了就不好，一定要盖它这个点。就我每回种花我都得说一遍哈，每回种花都得说一遍，希望花友们也是。土呢尽量的选择松软透气的，盆呢也尽量的选择排水透气的。因为你像很多的花友都理解不了为什么要排水透气，你就听过老人养花说过这么一句话吗？你这个花不接地气儿。啥叫不接地气儿？就是因为你这个花盆跟这个盆土的结合，它不排水不透气，时间长了就闷根，没有空气它是不长根的，你让哪个专家哪个教授讲它也是这么个事。所以说花友们也要get这个点。好了，接下来呢就一遍透水，那种盆就这么简单了。很多花友也老是问怎么换盆，就换盆有啥，就这么简单，用土就可以用这种比较松软的排水透气的泥炭，这个我们家也有卖，这个老花一的一个配方土，对吧？接下来呢说气温，这个东西呢尽量的维持在5度以上哈，去年我们也有冻死的几颗，也冻死了，只有-10度它是耐不住的。尽量的在秦岭淮河以南呢是可以尝试性的去地栽，这个的花期比较长，单独的一朵花呢能够坚挺半个月左右，像这种的话能够开一春天完全没有问题的。好了，一篇关于这个孙红梅的一个啊养护啊和分享啊献给了大家，喜欢的话呢咱们家也有上新，我是老花一啊，养花最得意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了。